说啥来啥，最近修的全是疑难故障，搞得最近都有点睡眠障碍了。本来276的发动机故障灯亮抖动，这种故障是很好拿捏的，但这台车修的是让人很无语。这台车客户报修是车辆行驶中发动机抖动，并伴随故障灯亮。听到这儿的话，大家都觉得这个问题应该不大了。我们当时来的时候也是把这个问题小看了。客户说他在4S店换过点火线圈和火花塞，换完以后故障依旧，我们就按常规的一个检查步骤电脑检测的时候是发现4缸失火。第一步我们是测缸压，6个缸的缸压在启动的瞬间都可以达到9个bar以上，最高都能达到13bar，缸压正常。测点火信号6个缸也是同步的正常的。最后我们是怀疑害怕是这个凸轮轴或者是摇臂有问题气门招盖拆掉以后，也发现凸轮轴和摇臂还有倾柱都没有任何问题，顺带就把正时也检查了一下，发动机的正时也没有问题，把发动机积碳也掏了，就排除了一系列的机械故障。最后锁定有可能是喷油嘴，然后和客户沟通以后，客户说反正已经15万公里了经常看你的视频，你说15万公里要换气滤呀、油泵呀这些都要换，那你就给我换吧，把气滤油泵一换，把6个喷油嘴反正要换，全部换完。最后我们就给客户把这些全部换了，换完以后我们再试了2天没有问题，就交车了。交车以后，客户开了几天，在高速上发动机又一次灯亮，而且抖动。第2次来以后，我们用电脑检测，发动机电脑报的又是3缸失火，而且还有其他的故障码，就是3缸的喷油嘴开漏。看到这个故障码以后，我们就怀疑是不是上次换的这个原厂的喷油嘴有问题，就又给客户保修了一个喷油嘴。换上去以后，在试车的发现还是不行，故障依旧，最后就确定是发动机电脑有问题。然后为了给客户节约成本，开盖维修发动机电脑，修了以后装上去，试车试了2天，没有出现问题，把车交了。交了以后，客户回去也没开多长时间行驶的过程中又故障灯亮了，又抖动了。第3次了，所以是客户也很生气我们也很纳闷，什么情况？这个车咋这么难修？最后我们亲自上门把车取回来，电脑检测，这次又变成4缸了。这个时候就已经完全没有头绪了又把这个思路重新捋了一遍，怀疑是不是线路哪有问题。把从发动机电脑插头到发动机后部这根大线能包的地方，我们全用胶带包了，就怕线皮磨烂短路。发动机电脑的插头、插针、喷油嘴的插头、插针全部给处理了。处理了以后，在路上试车的时候，故障依旧，最后没办法，还是发动机电脑里面有问题。因为电脑板是一个精密的东西维修成功率不是100%，所以我们这次直接更换。这跑了有600多公里吧，全程高速，再没有出现故障。所以这个车最终问题就是发动机电脑坏了，修起来确实这个过程很曲折。有时候我们在修疑难故障的时候，确实会遇到这种很稀奇古怪的故障。最后我们就在想，为什么3、4缸老是报故障，其他缸不报？就在找这2个缸的一个共同点。最后在看这个发动机电脑外部的一些线路的时候，没有发现有共同的点，机械上也没有共同的点，只有发动机电脑里面的升压模块3、4缸是共用一个的。问题出现每次都是在热车情况下，车热了以后，故障气缸的某一个喷油嘴内阻过小，导致电流过大，超出允许的范围，引起发动机电脑内部的控制芯片脱焊或者偶发性内部故障，导致发动机抖动。所以说这是一个相继损坏的故障。有时候修这种疑难故障，为了节约成本，客户和我们都是需要付出代价的。